好，我是阿雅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的频道主要是讲日本的护肤、彩妆、母婴等潮流信息。如果对你有帮助，欢迎点击订阅、点赞、转发。文字版的可以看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如果你想购买相关物品，还可以通过我们的微店“阿雅妈妈住日本”进行购买。海外客户可以通过我们的网站进行外币支付购买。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说一下日本2020年季的一个新款的防晒底妆，也就是隔离类。Yeah! Okay, 日本真的是一个防晒狂人国啊，一年四季啊防晒，他们真的是做到了，因为他们将所有的底妆里面、都融入了一个防晒的一个成分啊，然后就是你可以看到它是带防晒指数的，它好将防晒做到了极致的，除了有很有名的大家都知道的资生堂的小金瓶之后，还有很多的后起之秀，其实比如啊科技实力非常强的 Astlift， 它是隶属于富士胶卷旗下的这个一个护肤品牌，还有化妆品的啊，他们不断的发展出新品，近几年啊靠着过硬的科技实力以及出色的市场营销手段，在护肤品化妆品当中是越来越火了。不得不提一下他家新出的隔离，再次提醒大家一下，如果你要看啊是否容易晒黑哦，你应该看的是啊 PA 后面的加号，加号越多越不容易晒黑。这款润色防晒主打的它不只是高防晒的一个性能，他家的性能已经不用质疑了啊，它经过多重的那个实验都已经是以实验的形式告诉你他家是防晒真的有效的。防晒的基础上它还增加了毛孔的遮瑕力跟保湿力，在轻薄妆容的基础上解决毛孔遮盖的问题。富士胶卷的它独家深层防晒技术又是锦上添花，这又是他家的一个独门绝技。这款底妆将是今年新品底妆里面杀出来一匹黑马，去年同款它只是没有增加这个润色功能，是透明的，是美白功能的，已经是卖得非常的不错了，一度断货。今年这款新的又是会非常的火，预计2020年3月1号发售。OK， 下面我们来说一下 CPB 的新款长管隔离啊。新款长管的隔离啊，它原来的旧款 CPB 的隔离啊，香味是一样的，都是白葡萄酒和玫瑰味，稍微一点区别就是说增加了可以阻隔空气中的微粒子功能，容量呢同样都是40克。SPF 它从20升到了25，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大的，就是更不容易晒红一些而已。价格呢涨了550日元，3月21号发售。我个人觉得这款啊适合干燥肌肤，不太适合会出油的肌肤。如果你就是容易出油的肌肤啊，你要稍微注意一点，在用它的时候你用量稍微少一点点，否则它的持妆力其实并不是太好的。在 CPB 新款长管隔离旁边呢，理肤泉高防晒隔离 BB 霜适合干燥敏感肌肤，这款呢其实是2016年发售的，但是在2020年1月份呢它进行了追加的发售，它改变了一下包装。这种追加发售的底气啊，大概就是来自于啊 Cosme 大赏多年来的那个 BB 类排名前三名，它总是在前三名那晃悠。 BB 霜的色号啊分类就非常的容易了，一般都是分明亮白跟自然色。这里需要提醒大家一下，日本这边的 BB 霜颜色是相对暗半个色号的，挑选的时候你要注意一下。另外霜类底妆之后建议你用一下那个蜜粉定妆，否则是非常容易花妆的，风一来你头发那么往脸上那么一刮，脸上就是那个痕迹了。这几年啊各大品牌都陆陆续续啊推出了那个气垫底妆，有些是比较成功的，也有些是比较失败的，基本上啊越后面出来的气垫产品应该会更好用。黛珂的 AQ 系列，也就是国内大家非常熟悉的一个叫中文叫做白檀系列，它出了这款新的气垫，盒子的颜值啊是非常的高的，秉承了他家这个系列的花纹跟气势。以前啊上粉饼的时候基本上都是用海绵粉扑涂抹按压上妆，讲究一点的呢想要更好妆感的呢，推荐可以用一下资生堂的131粉刷这一类设计的粉刷，用它上妆的话会对毛孔遮盖力会加强，同时又可以让妆容轻薄很多。近期的一个流行趋势是啊用这种薄的粉刷上妆，达到一种啊介于蜜粉跟粉饼之间的平衡效果。需要注意的是每次你蘸取的量可能要稍微多一点点，因为在隔离之后啊使用这种毛刷可能会有点粘毛，然后导致啊刷痕的出现。左边这款呢是咖啡豆的他家新出的粉饼，盒子跟粉芯它是分开发售的，主打的呢是亚光感的肌肤以及毛孔的遮盖力。有三个颜色啊，区别呢都是说紫色增加透明感，红色增加气色感，
黄色打造健康光泽，像一个是 Paul and John 的粉饼。 Paul and John 他家最有名是搪瓷隔离，我个人觉得搪瓷隔离的性价比非常的高，出来效果基本上是跟 CPB 的场馆隔离差不多。他家隔离呢有点复杂，以后我会专门开一篇讲一下这款粉饼啊。主打的是有透明感的亚光肌肤，不浮粉，长时间持妆，当然这些都是他家广告上说的。2020年3月1号开始发售，一共有三种颜色，价位呢还是比较合理的。他家属于啊就是和 CoverMark、Jill Stewart 差不多的中价位档次。这个牌子也是非常神奇的，就是 Paul and John 这个牌子，它有很多周边的手帕啊，什么小包啊，还有甚至还有美瞳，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关注一下。好，今天就讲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收听啊。